欢迎走到钦点历史，带你领略不一样的历史故事。1949年的寒冬，一架超载的军用运输机在重庆机场准备起飞。机上乘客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这位在山西盘踞了38年的山西王阎锡山。飞机超重的原因，竟是他随身携带的2个沉甸甸的箱子。当时的场面令人不解，年过古稀的阎锡山面对众人的注视，却紧紧抱着那2箱黄金，宁可让自己的亲信和随从离开飞机，也不愿放弃这些财富。他说这是他在山西仅存的家产，要用来养活部下和家人。但在场的国民党要员们却对这番说辞嗤之以鼻。他们心知肚明，早在山西即将陷落前，阎锡山就已经将大量财富转移到了上海。那么，这位山西王为何如此执着于这2箱黄金？他带着这些财富到达台湾后，又经历了什么？1949年12月9日的重庆机场寒风凛冽，一架 C-47运输机停在跑道上，引擎轰鸣，却迟迟无法起飞。机长向乘客们通报了一个令人不安的消息：飞机严重超重，必须立即减轻载重。机长的话音刚落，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坐在前排的阎锡山。这位曾在山西称霸38年的山西王，此刻正把2个黑色箱子紧紧护在身前。随行人员清点后发现，光是这2个箱子的重量就超过了200公斤。老长官，要不把箱子留下吧？阎锡山的秘书小心翼翼地建议道。谁知阎锡山立刻摇头，这可是我在山西最后的家当了。现场一片沉默。此时，阎锡山身边的几位随从和家眷面露难色。他们知道，如果不减轻重量，飞机就无法安全起飞。就在这时，阎锡山做出了一个令人震惊的决定：你们几个先下去吧，坐下一班飞机。阎锡山对着自己的亲信和随从挥了挥手。这些跟随他多年的部下面面相觑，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当时在场的陈立夫后来回忆说，那架飞机本来就超载了，按理说应该先卸下重物。可阎锡山宁可让自己的亲信下飞机，也不肯放弃那2箱黄金。事实上，这2箱黄金只是阎锡山庞大财富中的冰山一角。早在太原即将解放前，阎锡山就已经开始了一场声势浩大的转移行动。他的内弟徐世拱在上海、香港等地开设了多家银行账户，通过各种渠道将大量资金转移出境。据当时在场的一位国民党高官透露，这2箱黄金是阎锡山的机动资金，因为他深知到了台湾后，蒋介石不会给他太多好脸色看。这些黄金将成为他在台湾立足的重要筹码。就这样，飞机上的几位随从只得无奈下机。当飞机终于启动时，阎锡山仍然紧抱着那2个箱子，目光始终没有离开过。天空中乌云密布，仿佛预示着他在台湾即将面临的处境。那天在机场目送阎锡山离开的人们，或许怎么也想不到，这位山西王在台湾的结局会如此凄凉。而这2箱黄金，也将在他日后的命运中扮演着极为关键的角色。飞机刚刚降落在台北松山机场，陈立夫就立即赶往总统府。他顾不上休整，径直向蒋介石汇报了在重庆机场发生的一切。委员长，阎锡山这次带来的可不只是2箱黄金那么简单。陈立夫一边说，一边从公文包里取出一份详细的清单。根据可靠消息，他早在3个月前就开始向台湾秘密转移资产。蒋介石接过清单，仔细端详，上面记载的数字令人啧舌。光是在上海的银行账户里，阎锡山就存有黄金近1000两，现金折合美元超过100万。而这些还只是明面上能查到的。怪不得他能在山西经营那么多年，蒋介石若有所思地放下清单。作为国民党的最高领导人，
他深知阎锡山在山西的势力有多大。整整38年，阎锡山在山西建立起了一个几乎独立的王国。就在阎锡山抵台的第2天，行政院就收到了一份特别报告。报告指出，在抗战期间，阎锡山曾与日军达成秘密协议，允许日本人在山西开采煤矿，而他则从中收取巨额抽成。这份报告的提供者正是陈立夫的亲信。1950年初，台北政坛开始流传一个说法，阎锡山打算利用这些财富在台湾组建新的政治力量。这个消息很快传到了蒋介石耳中。现在是非常时期，绝不能让任何人破坏团结。在一次中常会上，蒋介石语气严厉，虽然没有点名，但所有人都知道他指的是谁。接下来的日子里，阎锡山发现自己的处境越来越艰难。他想约见蒋介石，却总是被告知委员长日程已满。他提出的政策建议也一次次被行政院驳回。更令阎锡山始料未及的是，他的多个亲信突然被调离重要岗位。其中最令他震惊的是，管理财政的心腹郑某竟然被以清查战时不法所得为由展开调查。1950年3月的一天，阎锡山收到了一封来自行政院的密函，函中措辞委婉地提到，鉴于目前特殊形势，建议阁下考虑调整工作重心。这封信的真实含义，阎锡山再清楚不过。当年在山西，他也经常用类似的说法，暗示属下主动请辞。现在轮到他自己面对这样的处境了。就这样，在来台不到半年的时间里，这位曾经的山西王眼看着自己的政治影响力急剧下降。那2箱黄金带来的不是他预想中的政治资本，反而成了别人攻击他的把柄。就在阎锡山的政治影响力逐渐衰退之际，一个鲜为人知的秘密渐渐浮出水面。早在1948年底，他的内弟徐世拱就已在日本横滨开设了一家私人钱庄。据当时在横滨经商的台湾商人回忆，这家名为裕元号的钱庄表面上经营普通的汇兑业务，实则是阎锡山转移财富的重要据点。每个月都有从上海来的神秘客人带着大量的黄金和外汇到访。裕元号的账簿上记载着一笔特别的交易：1949年10月，一笔高达50万美元的存款通过3家不同的银行，最终汇入了横滨正金银行的一个秘密账户。这个账户的实际控制人正是阎锡山本人。在上海，徐世拱还开设了另一家貌似普通的商行广元泰。这家商行专门经营丝绸和茶叶生意，但明眼人都知道，这不过是个幌子。商行的2楼有一间特别的办公室，经常有山西来的商人进出。1949年8月的一天，广元泰突然收到了一批特殊的货物，10几个装满丝绸的木箱。这些木箱很快就被送往上海港，装上了一艘开往日本的货轮。直到多年后，人们才知道，那些箱子里装的根本不是丝绸，而是从山西运来的金条和古董。在台湾，阎锡山虽然政治地位不保，但他在商界的影响力却在悄然扩大。通过徐世拱的关系网，他投资了多家台湾本地企业。这些企业大多经营进出口贸易，专门与日本、香港等地做生意。一位曾在台湾裕台商行工作的老职员透露，每个月都有专门的船只往返于基隆和横滨之间，表面上运送的是普通货物，其实暗地里还有别的交易。更令人意想不到的是，阎锡山在台湾的商业网络甚至延伸到了美国。1950年初，在旧金山出现了一家名为 Pacific Trading Company 的贸易公司。这家公司的老板虽然是一位美国人，但公司的实际控制人却是阎锡山的长子。有趣的是，这些商业活动虽然规模不小，但在台湾官方的经济统计中却很难找到相关记录。一位当时的财政部官员后来回忆说，
这些交易大多通过地下钱庄进行，根本查不到真实的资金流向。1951年，台湾政府开始对民间的黄金交易进行管制，但阎锡山的生意却丝毫未受影响。他早已建立起一个完整的境外金融网络，通过各种隐秘的渠道继续运作着。在这张错综复杂的商业网络背后，那2箱从重庆带来的黄金只是一个引子，真正的财富早已通过各种巧妙的方式流向了这些不为人知的秘密账户中。在阎锡山的政治生涯中，最令外界难以理解的是他与中共的复杂关系。1936年，就在西安事变爆发前夕，阎锡山曾派出心腹李某秘密前往延安，与中共代表进行了长达1周的秘密会谈。一位参与会谈的中共老干部在晚年回忆，当时阎锡山提出了一个大胆的建议，如果中共同意让他继续掌控山西，他愿意为八路军提供安全通道。这个提议最终因西安事变的爆发而搁浅。更令人惊讶的是，在日军占领华北期间，阎锡山玩起了更为复杂的3面游戏。1938年春，日军驻太原特务机关收到一份奇怪的报告，每个月都有大量军用物资从太原运往晋西北地区，这些物资表面上是供阎锡山部队使用，实则有相当一部分流入了八路军手中。同时，阎锡山与日本人之间也存在着不为人知的交易。1939年，日本人在山西大同发现了丰富的煤矿资源，当地的日军指挥官原本打算强行开采，但很快收到了来自东京的密电，要通过谈判的方式解决。原来，阎锡山早已通过在日本的关系网，与日本财团达成了秘密协议，日方可以开采煤矿，但必须支付高额使用费。这些费用通过特殊渠道直接汇入阎锡山在横滨银行的账户。在山西，阎锡山培养了一批特殊的商人，这些人表面上经营煤炭、棉花等生意，实际上都是他的白手套。1940年至1945年间，仅太原一地就有超过20家这样的商号，他们构成了一个庞大的地下经济网络。一位曾在太原商会任职的老人回忆，那时候但凡做大生意的，都得先去拜见阎司令，不管是做军火生意还是走私物资，都要交规费。这些钱最后都变成了黄金，存进了特别的账户。到了1945年，当其他地方的军阀都在为战后局势担忧时，阎锡山却已经为自己准备好了退路。他在香港、上海等地秘密收购了大量房产，并在日本设立了多个商业据点。1948年，当局势明显对国民党不利时，阎锡山开始了最后的布局。他表面上积极备战，实则暗中加快了资产转移的步伐。一批批装满贵重物品的火车，以军用物资的名义离开太原，运往上海、天津等地。这些看似混乱的举动背后，其实都是阎锡山精心设计的财富保全计划。那2箱黄金虽然重要，但比起他已经转移出去的庞大资产，实在是9牛1毛。正如一位老山西人所说，阎锡山在山西经营了大半辈子，就是要为他最后的这盘棋做准备。1950年4月，台北下起了连绵细雨。在位于阳明山下的一座宅院里，阎锡山正在收拾自己的办公物品。就在前一天，他刚刚递交了辞去行政院长职务的申请。这座宅院是台湾当局特意为他安排的休养地。表面上看，这里环境幽静，风景优美，但熟悉内情的人都知道，这其实是一种变相的软禁。每天都有特别人员保护他的安全，任何访客都需要提前报备。一位曾在阎锡山晚年担任警卫的老兵回忆，那时候每天来看望老长官的人越来越少了，有时候整整1周也见不到一个访客。但老长官从不抱怨，每天还是按时起床看书写字。
从行政院长的位置上退下来后，阎锡山的处境发生了戏剧性的变化。那些曾经追随他的部下，大多选择了明哲保身，而他带到台湾的2箱黄金，也在各种名目的开支下逐渐减少。1952年的一天，阎锡山收到了一封来自美国的信，信是他的长子写来的。信中提到，因为一笔投资失败，急需一大笔资金周转，这让阎锡山不得不动用了自己最后的一些积蓄。更让阎锡山始料未及的是，他在日本的那些秘密账户也出了问题。1953年，日本政府开始对战时的可疑资金进行清查，阎锡山的多个账户被冻结，存在横滨银行的大部分资金也无法动用。一位与阎锡山家族有密切往来的台湾商人透露，到了晚年，老长官的生活其实很拮据。那些传说中数额惊人的财富，有相当一部分都在各种变故中消失了。但在外人看来，阎锡山的晚年生活依然充满了神秘色彩。每个月都有一个神秘的黑色皮箱从香港经由特殊渠道送到他的住处。对此，阎锡山从未向任何人解释过。1957年，阎锡山的一位老部下冒着风险来看望他。这位老部下惊讶地发现，曾经呼风唤雨的山西王，如今的起居环境竟如此简陋。但书桌上仍然摆放着一个精致的老式保险箱，那是他从山西带出来时随身携带的。到了1960年，已经很少有人记得阎锡山曾经显赫一时的山西王身份了。在他位于阳明山的寓所内，始终保持着一种近乎苦行僧般的生活方式。每天清晨，他都会在院子里散步，然后在书房度过一整天的时光。1960年5月24日，阎锡山在台北去世。在他身后的房间里，人们只发现了数本日记和一些零散的文件。那个精致的保险箱已经空空如也，成为了一个时代终结的象征。